哇，今天这个大雾非常的严重，就一片雾蒙蒙，而且现在7点了，什么都看不见。啊，这会儿雾散了，好很多了。这个鸡鸭叫的睡觉，当这个自然的声音还挺舒服的。这我昨天买的当早餐的，现在9点多，吃完我就收拾收拾要出发。我收拾好我的大背包，准备出发。哎呀，现在已经11点40了，又墨迹了。哎呦，我这磨磨唧唧出来都赶上人家中午放学了，天气还可以。哇，你别说，海南这边小房子建的是真的很漂亮，这个有个3层，还挺有前后结构的。今天是我电动车骑行环海南岛的最后一天，从文昌到海口大概90几公里就结束了。然后谈谈我这几天环岛的感受吧。骑这个电动车呢，首先是成本低、节能环保，它的租金比山地车都便宜，而且不费力气。电费几乎可以忽略不计，像路上的民宿、饭店都能够提供充电。第二个是比较灵活，能够到各个村镇海边轻松的驶入这种乡村小路，你只要不迷路，不要瞎走就还好。然后比如说一些海边的宫庙、林间小道啊，都可以轻松的去自由探索。第三个一点，我觉得是能够比较真实的体验热带的环境，它不像汽车那样隔绝感官，也能够真实的感受海南的风，也不需要你去像骑车一样那么累。感受这里慢的生活节奏，然后和自然能够直接互动，闻到田地的香味啊，感受海南的热带水果啊。哇，来这边想吃个饭，结果说是卖早餐的，前面还有1公里。这边好像就到了刚刚老板说的1公里的地方了吧？啊，没看见有什么吃的。哎，这边好像有。哦，吃上饭了。这个猪脚20，这个15。我让他给我炒少一份，他本来说20，他们家都是做这种炒菜的。做猪脚还不错，蛮好吃的。哇，这边真的是天气热，挨家挨户都有这个吊床，这有一个，这还有一个，然后这边也是。这路怎么又开始到乡间小道上？哦，这边就进入宽敞大公路了，然后两边其实没什么景色，就是一堆杂草。然后继续我们这个电动车环海南岛的感受，还有一个就是停车方便，你不需要担心堵车。你像在景区或人多的地方，三亚这些景区啊，它其实更灵活，你可以随处的停靠。比如说一些景区停车位需要收费的，电动车就完全不需要，而且你可以遇到喜欢的风景随时停下来。这个小池塘里也有好多。现在1点50，然后我大概还有60公里，基本上3、4点能到吧。这市区的红绿灯这么多，现在48个。在旅行节奏上来说比较适中，身心不累，它也比摩托车安全。途中就可以完全按照自己的节奏随意停下来去思考、拍照、发呆。但是有一些注意事项，就注意避开正午的暴晒时段，然后注意补水和防晒。当然我也不建议夜间长途骑行，因为很多乡间是没有道路的，安全性挺差的。确实没什么风景的，这竟然有一大片天哪，这是有多少只？
度，出门也没看，但这边没有遮挡，好晒。哇，这会儿天气怎么又阴了？这太阳一会儿有，一会儿消失的。啊，城市里车真多呀，这个车道也巨多。这个桥上，在这边全是车的声音，然后这边有小城市、小电动。哎呀，还是公路上好呀，这边真的人多车多。哦，这密密麻麻的了，我已经好几天没见到了。天啊，这里的西瓜1.5块，你看3亚买2.5块，亏大了。哦，终于骑到了，还了车，结束。啊，现在先买了一个甘蔗汁，想喝一喝甜甜的。本来想买个西瓜的，我这吃不动它。啊，我觉得甘蔗汁比那个椰子汁好喝，椰子汁有的时候没有味道，甘蔗还是甜甜。啊，现在5点多，这太阳真高。天哪，我在这个公交站还苦等车，等了半个小时多，1个小时还不来，我现在该打顺风车了。现在这个天还是很亮啊，这也太厉害了！2天2宿，49个小时，你太牛了！没事跟我姑娘夏天没事就骑摩托，挺好。但是就是不是校区也不行。我离开海口的时候搭的这个顺风车，其实是司机是个东北人，他还蛮能聊的。其实在他身上我也看到了。每个人都在寻找一个比当下更舒服的位置，无论是气候、节奏还是期待。在海南骑行的第10天，也就是最后一天，终点呢在预期之中，但是我的心情却是一个没有预设的，因为从文昌骑入海口，从这个宽阔的天地又最后骑入城市的水泥森林，这种视觉的变化让我的心理状态有一点点的变化。这一路上呢，没有海岸线，没有落日沙滩，也只有被台风席卷过后的大片农田，越来越密集的建筑和陌生的人群。因为这几天之内，我骑过很多安静的村落、空旷的田野，还有一些没有什么人的沙滩、椰子林。而我最终来到海口这个完成的起点，却没有预想中那种完成任务的喜悦，有的反而是一种要结束了的空荡感。但这一路上我也看见了很多种生活。在这个10天之内，海南对我来说不只是旅游岛，它其实是一个缩影，它也变得更加立体，不是我原来做攻略时候预想到的各种旅游平台攻略上的打卡点，也不仅仅只是阳光沙滩、三亚湾这种感觉，它有我没有见过的热带农田、热带雨林，还有热带水果，还有这里的发展，一些荒废的别墅区、大开发的空城，然后转头你能看到大片的农田的这种对比感，还有村口放牛的大叔以及旁边就是在全国各地开着房车来自驾的候鸟们，就是这种对比感，还有一些在这里本身存在的文化，家族显赫的大祠堂，还有一些更热闹的老爸茶，还有这里的一些地域文化美食。环岛自由行呢，也让我对这里有一个更清晰的了解，它不只局限于让我在一个地方去短暂的休息，而是对海南有一个更宽阔的了解。一个地方它能够包容这么多种生活，我的认知的一种开阔，也让我有更多的思考。